迎接新生命，兴奋又感动。我多希望有一天也能享有那份幸福喜悦。到底要多大的运气才能怀上自己的宝宝呢？有谁明白我一次一次尝试，却一次又一次失望，总是一个人承受生理上的失调和症状，还有心理的恐惧、担忧、压力。亲爱的，你不孤单，你的担心、伤心、焦虑我都懂，我会给予你所需要的帮助，因为每个渴望当妈妈的你都值得鼓励与支持。我会陪着你一起迎接好运降临。 Conceivable， 好运自然来。